音爆固定萌，脑干鸟绒。大家好，我是九妹小美。今天我收到了一套来自云南红河一套非常复古的传统苗服，我们一起来试试看。按照我们的老惯例，先来看它的百褶裙。百褶裙的色调还有它的风格，奠定了整个裙子的基础。这个裙子的整体的配色是这种非常偏红色调和黑色调的，然后呢中间加入了一些绿色加红色的这个苗族的这个刺绣元素图案，底部有大面积的这个长裙的这个黑色打底，让它整体的这个风格非常的复古。在我们裙子的这个主色调的这个花色的配色之上，我们的上衣呢就是这种厂子领，结合了一点点我们这个红色调的这种苗族的珠子和流苏，做了这么一个配饰，整体的风格呢也是很复古和华丽的。来看看这个配色的风格是不是很有那种古楚的遗风，红色和黑色的这种搭配，让它有一种内敛又热烈张扬的美。它的这个主体的布料是这种蜡染布，上面的这个很多的这个神秘的图案就是苗族的无字天书了。这个围腰呢就是苗族非常典型的一个服饰配饰之一，也是采用了跟我们的衣服的主体布料一样的配色，上面这个图案呢也是用的苗族非常典型的一个八窝纹的一个变体。它的围腰部分和它的小鱼尾也做了一个直接的拼接组合。传统呢是这个小鱼尾是一个小挂件，它是可以晃动的，现在呢是把它直接缝在了一起。它的头饰呢也是我们西部苗族非常传统的圆盘帽，那它内部呢模仿以前盘头发的那个造型，后来用了海绵填充，现在呢就做成了这个固定的形状了。现在呢就搭配了这种流苏还有珠饰还有我们的苗族刺绣，让它有了更加丰富的层次感。今天我们一起来试试这套衣服，来变身西部苗族少女。多定全你帮梦